在美国，人工是相当昂贵的，所以呢，家里的家电用品要是坏掉的话，自己修最方便。慈济美国总会的社会教育推广课程推出了居家水电维修班，一推出立刻额满。这叫 toilet。具有10年加州水电维修工程执照，本身也是人文学校爱心爸爸王振东毫无保留传授大家维修小秘诀，也能够在居家的环境中能够了解一些水电的知识，然后能够节省一些不必要的资源。像我太太讲说，你既然 retire 了，那就学一些居家工程这方面的东西。居家水电维修课程每一期6周，招收30名学生，每次报名立即额满。尤其女性比例从初期的30%激增到60%，比男性还多。自己有这个概念，有时候当先生不在家的时候，我自己不会手忙脚乱啊，或者是坐在那边哭啊。美国人工昂贵，自己维修家电不仅省钱，也能延长物命，减少不必要的浪费。学员说，来上课是真的赚到了。大爱新闻美国报道。